喜洲镇位于大理市的北部，西边是苍山，东边是洱海。2006年，一个名叫林登的美国人来到这里，花了10年的时间修复了民国时期一栋有钱人的家宅，把它改造成了一家特别的民宿。今天我来到喜洲拜访了林登，和他聊了聊他和这座百年老宅背后的故事。他也是花了那些价值。来了 ，Yes， come on。我已经在喜洲已经待了14年，但我们美国的工作放弃，房子都卖掉，我一天至少要走路18000步做，跟几十个人都在打个招呼，都跟他聊，我觉得我还会待40年，希望。我这是80年代，我每个省都去过，我发现大理，因为原来有茶马古道。非常好客，非常包容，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就选了大理。There. 那时候大理对外国人来说是好像是一个非常神秘的，大家都要去的世外桃源。喜洲有110个老院子，大部分的喜洲村民都从小都住在这些院子，夏天都是水稻，冬天就是油菜花。杨平山是一个很成功的一个商人，杨平山的宅子